恁的心目得到光明，互恁知伊条人所毋望的是怎样，伊的业伫圣道中阳光的不有到怎样，搁知伊的权能伫咱遮信的人大到怎样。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要做伙来到主的面前。有时咱的人生有风涌，海涌就那大，但是耶稣要对你讲，是我毋免惊，是我毋免惊。耶稣听我，听你心肝，不敢放我这孤单。喜乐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岸。若是我头光。人生亲像船只，海面起落，浮浮沉沉，予我心惊惊。风涌这呢大，何时才会停煞？想要赶紧来靠我，要往倒位行？自从听到耶稣的声，伊讲是我毋免惊，我就放心，互伊来牵带，一步一步对伊行。耶稣听我，听你心肝，毋敢放我这孤单。喜乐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岸。若是我头看，若是我头看，人生亲像船只，海面起落，浮浮沉沉，予我心惊惊。风涌这呢大，何时才会停煞？想要赶紧来靠岸，要往倒位行？自从听到耶稣的声，伊讲是我毋免惊，我就放心，予伊来牵带，一步一步对伊行。耶稣听我，听你心肝，毋敢放我这孤单。喜乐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岸。自从听到耶稣的声，伊讲是我毋免惊，我就放心，予伊来牵带，一步一步对伊行。耶稣听我，听你心肝，毋敢放我这孤单。喜乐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岸。喜乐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岸。这是咱永远的靠岸。咱要来学乐耶和华，咱要做伙来称颂耶和华，咱要高举咱的双手来宣扬耶和华，因为伊的名是至高至大。我学乐耶和华，我称颂耶和华，我高举双手宣扬。我学乐耶和华，我称颂耶和华，我心心敬拜仰无煞。我学乐耶和华，我称颂耶和华，我高举双手宣扬。我学乐耶和华，我称颂耶和华，我心心敬拜仰无
是心敬拜永无线。咱的活命是对主有感谢、有懊恼的心。咱要搁一摆，咱要存着喜乐的心来懊恼，因为这是咱的宣调，是咱的使命。我懊恼也好我，我亲像也好我，我高举双手宣扬。做伙高举双手。我懊恼也好我，我亲像也好我，我心心敬拜永无线。万军的军，万王的王，我拍落伫你宝座前。早知今知，永远的主道道理，看定尊重甲荣耀。万军的军，万王的王，我拍落伫你宝座前。早知今知，永远的主道道理，看定尊重甲荣耀。我懊恼也好我，我亲像也好我，我高举双手宣扬。我懊恼也好我，我亲像也好我，我心心敬拜永无线。我懊恼也好我，我亲像也好我，我高举双手宣扬。我懊恼也好我，我亲像也好我，我心心敬拜永无线。我懊恼也好我，我亲像也好我，我高举双手宣扬。我懊恼也好我，我亲像也好我，我心心敬拜永无线。我心心敬拜永无线。咱要对咱的主唔忙，阿妹吗？阿妹，咱要邀请你做伙站起来，咱要用欢喜得跳的心，咱要来敬拜咱的上帝，来到伊的面前，咱要来敬拜伊，伊对咱的听永无改变，永无暂停。咱做伙来拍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前来敬拜永远的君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主应当降咱来宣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前来敬拜
是甘甜，你是甘甜，我的敬拜，尊贵荣光，因你冠冕归伫你，你是我的救主，我的救赎，尊贵荣光，因你冠冕归伫你，你是甘甜，你是甘甜，你是甘甜，我的敬拜，你是甘甜。你是甘甜，你是甘甜，你是甘甜，我的敬拜。主，你是荣光的主，你是堪得我俄罗敬拜的主，因为你掌管万行有，一切拢是你掌管。我的生命在伫你，我的愿望在伫你，我的快乐也在伫你。主，我感谢你，予阮虽然伫变化真紧的环境，疫情予阮面对最这困境的时，阮又愿对主你来领受教育的稳定、教育的快乐、教育的帮助。阮面对这个世代，阮来靠主加添予阮快乐，阮随时会当面对应付。愿主透过线上的礼拜，你无所不在的恩典，你无所不在的同在，降临伫每一个家庭。也阮要对你的话来得到帮助，你的话，予阮的目睭会紧起来；你的话，予阮会通得到生命的快乐；你的话，引带阮行伫恩典的道路。主，阮感谢你，每一遍的敬拜，愿主你来感纳。也愿你的宝座就设立伫这个所在，你所应允的圣神充满伫阮的中间，充满伫阮每一个家庭，充满伫阮的心内。原来同心恳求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弟兄兄姐，大家平安。咱线上兄姐，咱一开始，咱要来开始为着这个线上阿卡贝的品格爷，咱Stin and来这个同工来做查检。毋知这个线上的这个青少年同工，这时阵咱面对疫情，咱无法度有实体的夏令营。这时阵牧师也要透过线上伫遮。来为着这个同工来查检来祝福咱有2期有2期的这个品格营吼，2期拢满吼，所以今仔日早起，咱也要伫遮为着因伫遮来祈祷，无论是营长所有同工，因伫昨开始就开始伫遮来准备吼，伫线上伫无共款的所在。咱想袂到讲疫情安尼，总是上帝互咱用各样的智慧伫遮来敬拜伊，伫遮也来透过这线上的活动来祝福互毋捌主的，因会通伫遮来认捌主。毋知准备好无？好，咱有看到线上遮的青年哦，因昨已经开真侪时间伫准备，这也是咱头一遍举办线上的夏令营。兄弟姊妹，咱要做伙为着因伫遮来祈祷哦吼，所以我邀请咱线上的兄弟姊妹，特别为着咱荧幕顶面有真侪遮的青少年吼，为着因伫遮来祝福来祈祷，咱同心来祈祷。主奉你的名来到天父施恩的宝座前，阮献上感谢祈祷。凡事道来要叫听上帝得到利益。这个凡事检采是疫情，是这个困境困苦，但是，互阮伫主你的听内底，阮得到利益，因为激发阮有做这个创意。主，我们奉你的名来祝福这些年轻人。
他们愿意将他们时间、能力、爱心摆上，奉献为主来所用。特别要赢得这世代的儿童，透过网络这样的一个管道来帮助他们认识耶稣。你是谁？你爱小孩，你爱他们亲近你。主，我奉你名来祝这些年轻人，不要叫自己小看他们年轻，总要在言语、行为、爱心、信心、清洁上，都能够成为这些儿童的榜样。主，谢谢你，他们有不同样的创意，不同样的恩赐，但是愿意合一集合起来，祝福这个世代的儿童。虽然我们当中这些年轻人有的还不认识你，但是你依然爱他们，你依然愿意要将一切丰富属灵的恩惠、智慧、能力，要充满在他们身上。主，我将这些年轻人交在你的手中，特别将营长永恩，还有所有的主要同工交在你的手中。每一个人在你的眼中都是宝贝，都是很重要的。主，谢谢你，愿你赐给他们能力，让这样的一个智慧，这样的一个管道，能够让更多小朋友他们了解主，你爱他们，你要将一切的恩典从小就赐给他们。谢谢主，将一切荣耀归给你，将你的权柄、恩典、能力充满在这些年轻人、这些同工的身上。我们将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咱感谢主，会通伫遮来透过线上的方式举办第一遍这个品格营吼。过来，咱要来看这个消息，因为疫情的关系，咱目前也是3级的警戒到伫7月12，咱做伙祈祷啦，看会通伫遮来降级的吼因为真侪人拢关袂掉吼。所以咱伫这段时间，咱的主日礼拜、咱的儿童、咱的拜六礼拜、拜三的祈祷会，咱拢伫无同款的时间，伫线上来播送直播，互咱会通做伙透过伫家庭、伫你工作场所，咱拢会通伫遮来观看，会通做伙来敬拜。咱下面也要看见伫这中间那。非必要，咱无甲你教会，咱嘛真期待真紧就通相见面伫遮来敬拜吼。然后到你教会，你用这简讯的实验制伫遮来登记。因为疫情的关系，咱的圣礼典本来今仔日是设立圣礼典吼，咱会延到伫这7月24的小会，7月25、31的圣礼典。然后要报名设立。请伫7月11日进前，牧师也是行政干事伫遮来报名。咱无法度伫实体的礼拜中间来奉献，所以教会也准备无同款的即个方式有邮局的汇拨，也是讲你有银行的 APP 你会通下载。最近咱的教会嘛会当设置遮的透过 LINE 等遮的方式。方便咱会通伫线上来奉献吼。你汇款目前汇款了请你通知教会你的大名你奉的金额甲项目吼互咱的会计干事入暝。咱对明仔载开始到伫7月底7月30，拜一到拜五咱的线上的阿加佩儿童品格营是顶 online。要伫遮来开始所以请咱的兄弟会通伫遮祈祷，你伫你的祈祷来鼓励来祝福遮的青年人因头一遍咱教会头一遍用即款的方式2期拢报满伫遮9点半到11点半透过 Google Meet 来进行，且已经报名完成的遮的学员请家长恁准备相关的这电脑器材会当做伙上线路伫遮互因活动。咱面对有侪遮的你家己所拍拼、勤俭来遮的财产有一天咱嘛会离开啦。
所以伫遮教会嘛有透过社区这管道来主办线上这遗产的继承你若敢有即款的需要，你会通上这Google Meet 拢有连接这个号码，你会通照安尼去扫迄个 QR code， 你会通上线路伫遮来听这韦德律师来分享咱109年这第2学期的生育助金已经开始申请所以你的子弟若有符合这个资格，你会通伫遮来用申请书甲有成绩单佮这相关的资料交互咱的李孝清的干事余文收件到伫9月12日截止咱最近有2位过身的牧主文调昨已经有1位牧师帮赞因来完成了第6组的张惠美姊妹已经伫6月27礼拜日下晡来牧主文调享年83岁，定伫这礼拜4早起8点伫桃园殡仪馆来举行日念9点火化10点，也是伫桃园殡仪馆伫遐立骨塔来举行安放礼拜请咱为着这遗族伫遮来祈祷愿上帝来安慰因失去亲人迄款的哀伤。哇，佫到7月开始咱要为着7月的寿星如果你若是7月生日的兄弟姊妹请这个时阵我要邀请恁起立啦邀请恁起立，咱要做伙来祝福来唱生日快乐歌，来咱来唱生日快乐歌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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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咱爸爸甲这个兄弟姊妹来祝福这时阵牧师也要为着咱的寿星来祈祷请咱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享受阮活命。主耶稣，你讲你所要享受的活命是更较丰富，因为阮有耶稣，所以阮的生命会更较丰富。毋是丰富阮家己那点，会通更较利益伫阮四周围所接触的人。感谢主，互阮透过彼此的祝福。上帝，你的祝福就充满伫阮的兄弟姊妹中间，我因会通好好伫遮来运用因的生命，荣耀上帝，互人得到利益，也家己得到即款的喜乐甲毋望。愿主所阮的兄弟姊妹心心灵勇健，灵魂体得到兴盛，互因手所做拢会通亨通顺利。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兄弟请坐咱要来读今仔日的金句做伙来读2遍，做伙来。耶稣怜悯甲因讲话，讲安尼安恁的心是我，毋免惊。马太福音14章27节，搁一遍耶稣怜悯甲因讲话，讲安恁的心是我，毋免惊。马太福音14章27节，咱准备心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的本分，也是你会通得到福气的管道。因为咱不便来教会，你会通透过线上的奉献。教会需要你的支持参与，咱做伙来经历上帝迄个充满的恩典。咱平常时加野的，你就会加修正，修这个价值咱做伙伫遮用这首诗歌，咱要来回应上帝的恩典。奉献感恩的心归地，一生的天别礼物。受事都是惊，主耶稣基督，奉献
心归你，一生的甜蜜礼物，受苦都是惊主耶稣。基督做为起立来，只是软弱的正做臃肿，伤痛的正做补，拢因为主已经做这大事，只是软弱的正做臃肿，伤痛的正做补，拢因为主已经做这大事，感恩，感恩，感恩。我们在天上的父啊，我们要将最好的全献给你，因为你造我们，爱我们，养育我们，你使我们心里快乐，胜过那丰收五谷新酒的人。所以我们要说，主啊，我们爱你，我们要将一切都献给你，我们要将自己当作活祭献给你，求你使用我们的恩赐在你的事工中。我们在这里献上弟兄姐妹的奉献，我们要将奉献按着公义使用在教会的事工上。愿我们的全心、全力、全力奉献，蒙你悦纳。我们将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阿门。咱感谢主凭接受伫线上带咱来感谢上帝的恩典。弟兄妹，咱要做伙来看上帝话来记载伫马太福音。马太福音14章，咱要对22节看到27节。马太福音22章14章22节到27节。咱荧幕有 PPT， 也是讲你习惯看你手中的圣经，也是花你的手机啊。好，咱准备好，咱要做伙来读上帝话，14章的22节，请咱做伙来。伊随时逼学生上船，大声架起迄边，听候伊四散众人。四散众人了后，就家己上山祈祷。已经暗，就伊家己伫遐。迄时船伫海中，互影摇拽。因为是对头风，米是四更，耶稣对海面行上群因。学生看见伊行伫海面，就生惊，讲是怪物，因为惊就嗷叫。耶稣连边甲因讲话，讲安恁的心是我，毋免惊。耶稣讲安恁的心是我，毋免惊。请咱三甲来祈祷。主，你是赐平安的主。伫阮惊吓的时，你对阮讲：“安恁的心，毋免惊，是我。”感谢主，你的话带有安慰，你的话享受平安，你的话也开阮的心窍，会通清楚认捌你，因为认捌你才会通得到你所应允的福气。愿主赐予阮下面的时间，祈祷去耶稣圣名，阿门。兄弟姊妹，伫咱的人生的路途中间，有当时真侪代志是出伫咱的规划意外来的时阵，你毋知安怎去面对吼。伫我会当算我第三个故乡吼，高雄凤山，有一栋大楼伫前几工。包括有遮做伙三甲组织吼，伫迄个住户中间有2户5个人，伫迄个中间着济啦吼，就是确诊。所以
这个市政府这个市长陈其迈伊就强制伫遮将187名的这个住户拢送到伫迄个防疫的旅馆这嘛引起侪侪网络的网友的即款的论战律师认为高雄市即个市府的做法并无即个法源这等于咧强制大家消费嘛市长伊伫遮来回应讲我嘛有苦衷啦即个是两难咱的指挥官陈市长嘛帮忙讲这两难有歹真恶劣伫遮来决定不过为着全体住户的安全拢伫迄中间来强制去防疫的旅馆伫遐来隔离不过咱想看觅，如果恁若是受隔离的中间，恁兜若4位，有4个人，一工2000就好，一个人爱家己带一间呢4个人就爱偌济？一工爱偌济？8000呢？若2礼拜就安尼偌济？不得了，10外万对无？所以对一般的家庭来讲，这是毋是一个负担？这伫意外无伫因的规划内底所以伫遮咱有看兄弟姊妹，咱看见伫咱的生活中间嘛是相关咱有原地平静的生活，就像拄咱所讲的，伊无伫伊的计划，当你看医生的时，突然医生讲你的肝出问题，你的肺出问题，你的啥物所在出问题，所以伫你的报告书内底就有侪侪遮红字啊。另外可能是因为这疫情的关系，你放无薪假，甚至安怎？可能你的公司经营无好，店可能爱关门。伫这段期间，咱看真侪而且的公司店头拢爱安怎休困，甚至关门甚至伫迄中间，逐工拢做伙，逐工伫厝所以阿某的关系检测会伫遐吵吵闹闹去变化。有侪侪遮的问题是你料想袂到的，所以伫这料想袂到中间，你有法度去应付应变无？你若无法度去应付去应变的时阵，可能你就喘袂出来，喘袂过所以，互你开始咧怀疑上帝，你敢真正有伫的吗？你为什么互阮拄着即款的代志呢？平常时我毋是常常奉献、读圣经、祈祷、恳求吗？总是你为什么互我拄着这个意外的代志临到伫阮的中间呢？咱要做伙透过这段圣经伫遮，咱要来认捌人生的风影对你所产生的冲击。一件代志来，身躯出问题，是毋是影响你甲你的家庭？一个工作失去，你的家庭的经济就出问题，就会引起彼此之间迄款的对话，可能无细致就会产生冤家。兄姊妹，咱要伫这面对你人生的风影中间，咱毋是干那伫遐讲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像在埋怨上帝，你伫倒位？好，亲像平时咱若拄着问题，咱就伫电脑的顶面来Google对无？迄谷歌来帮助咱讲，有啥物会通伫遮来解答我的问题无？咱会通对即个人生的风影中间来找求，有啥物款的方式，啥物款的困难会通帮助你我袂？今仔日咱面对咱人生的风暴，检测咱来讲，主你伫倒位？你拄当伫迄个健康出问题时，主你伫倒位？我遐尔信靠你，是安怎互我拄着即款的癌症、即款的代志？咱来看今仔日的经文14章22节，伊随时逼学生上船，大声架起迄边，听候伊四散众人。随时逼学生。伫另外一个现代中文译本，伫遮讲事后即个代志了后，如果咱若去看圣经的顶下文，伫顶段咱有看伊讲，即个事后是
大概是啥物款的代志了后，如果咱若去看较头前，就是有关洗礼约翰的代志。当时洗礼约翰伊伫遐受希律王来杀死，为什么杀死呢？咱看见伊指责这个希律王抢伊兄弟的某啦，所以伫遐这个希律王心无啥爽快搁互伊这个抢来的某会查某囝讲烧死，伫遮讲爱洗礼约翰的头啦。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这个洗礼约翰就因为安尼伫遮来受希律来杀死哦。你知影洗礼约翰甲耶稣的关系无？对，洗礼约翰是好亲像耶稣的先锋官，伊一出来讲天国近啦，恁着爱安怎悔改啊？耶稣出来嘛讲共款的话啊。所以咱知影讲，毋是耶稣学这洗礼约翰，是洗礼约翰先替耶稣来宣传伊要来迄位就是伊连甲头下大嘛不配哦。所以伫遮因两个嘛是有迄个亲情的关系。所以面对着亲人受杀死，你想即个时候耶稣的心情安怎？伊感觉一定是真郁卒啦，对无？兄姊妹，伫迄个中间，你若感受到你的亲人失去迄个性命离开你去的时阵，你的心内会感觉安怎？事后，伊写约翰的学生伫遮来甲耶稣讲的代志了后，毋是干那讲约翰互人杀死的。另外，佫有一件代志讲，你被钉上了哦，希律王想要见你，想要找你的麻烦。所以伫遮，咱看伊路加福音第9章第9节内底就讲，若是希律讲，约翰我已经甲伊抬头，但我听见伊即号事，这是虾米人？就找机会爱看见伊。那咱知影讲即个希律王伊的姓是妖异啊。洗礼约翰伊的风声透惊声，所以迄个时阵等于是安怎？迄网络人气网红啦，若讲像咱即摆名叫做网红所以影响真侪这群众伊讲的话伊所做的代志所以咱想看卖，伊另外嘛影响到这希律王的政权所以这是一个极权的政权真担心的另外，咱看讲伫即件代志了后，佫有一件代志。耶稣因为即件代志，看伫遐来避风头，伫遐安静落来思考、检测来对书，也是伫遮来祈祷。无拍算有真侪遮人，因就伫遐来跟对伊，因为伊进前所做的代志有医治，有真侪遮新业，所以耶稣的名声嘛安怎？对啊，透惊声，透这希律的耳孔啦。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大家都伫遮来军队伊定定带某带囡仔伫遮做伙来就近耶稣。所以伫遮学生甲因讲，甲耶稣讲暗啦，互因家己去找食的啦。咱哪有可能有法度来互因食啦？总是耶稣安怎做？耶稣伫迄个时阵就看见因的需要因腹肚枵，因的身躯的需要，所以伊怜悯因，伊就有人提供这个5块饼2尾鱼伫遐耶稣那像咧变魔术安尼共款，祈祷了后，竟然安怎？互5000个这查甫人，敢若讲5000个查甫人那安尼咱来算算，超偌济人？那挂囡仔、挂妇女这拢无算在内咱若加拢加一个安尼偌济，超15000人。耶稣伫迄中间用5块饼2尾鱼，差不多超过5000人甚至15000人左右伫遐来啉食。兄弟姊妹，咱看见伫即个代志了后，耶稣伫迄个中间，互这众人看见因经历迄个奇妙的作为。伫遮有2个爱思考的，伫即个
生业了后，是毋是有啥物款的试探？伫迄个危机内底，牧师你是咧讲啥？啥物危机？就饲只的5000人，甚至15000人食饱，哪有啥物款的试探嘛？是危机啊！念面牧师会甲咱分享，伫即中间到底有啥物款的困境危机会产生？你若无好啊去处理检测，耶稣已经互希律王安怎注意掉的啊。另外，伫迄个耶稣变这生业了后，伊找遣这学生讲恁上船，然后去到对岸迄边，到底有啥物款的作用？我遵照耶稣的教示，我却会拄到啥物款的代志吗？所以伫这中间有3方面要提醒咱，检测有真侪这的决定，也是上帝要指示你的，是无符合你的期待。你伫祈祷的中间，上帝，我都毋是要爱这啊，你哪会互我这？我是爱 A， 你互我 B， 为什么呢？你哪会互我这款的代志？所以伫遮，学生讲叫因家己去找食啦，总是耶稣安怎讲恁互伊食，这是明明咧为难我嘛，甲因的期待无相关。然后咱看证人，证人伫迄中间因为耶稣所变的生业，伊是伫约翰福音6章13节伫遐14节伫遐有讲起，即个人真正是先知啦，所以这个证人强迫伊要安怎？要做王啦！兄姊妹，咱看伊讲，当这个期待受破灭，为什么？耶稣讲学生，恁上船，恁离开，所以因就对伯赛大要到伫甲比龙，甚至到伫竟然杀戮。咱看这个图，咱就大概会通小可了解。伫这中间，阮嘛有机会去加利利海坐船啦吼。阮是坐大只船，总是因即马坐是较细只的船吼。伫这个所在，咱知影讲，因为迄个加利利海是架伫这个海平面，所以伊较低，所以迄个山势甲海面的中间，因为温度的差别，会怎啊形成一个对头风，也是咱所谓讲报头风。你无注意的时阵，突然就伫迄个中间来产生，所以互你安怎？互你料想袂到，互你袂负准备。所以咱看讲，伫即代志了后，耶稣就安怎？耶稣就叫因上船。然后咱看讲，伫遮的15000人，即个希律的政权因真残忍，所以咱15000人足济啊，咱是毋是当伫遮顺势耶稣你来做王啦？你毋免伫遐来行伫迄个十字架的道路啊！你会通安尼做啊？是毋是？遮个人拥护你啊！其他的圣经的翻译讲啥？讲因强伊，就是要绑伊强制伊伫遮来做因的王啦。所以兄弟姊妹，咱看去证人所看的，甲耶稣所看的，证人所想的，学生所想的，甲耶稣所想的无共款。耶稣无照因的期待，伫好，我来做王，然后我带恁来攻打这个希律堡，攻打这个希律的王宫。原本耶稣只是要退到伫旷野，伫遐家己安静，伫遐来祈祷。总是不了这个群众吼，咱看耶稣有这群众的这个影响啦，讲群众魅力，你知道哦？所以耶稣就看见因人民因知影因的需要，并且咱看讲后壁佮继续来医治。耶稣是这款的心态，所以耶稣知影证人要强迫伊伫遮来做王。所以伫遮耶稣无满足因的期待，所以因的期待就安怎失望啊！我伫想讲，这学生本来种叫因刷去啦，家己去找食的，总是耶稣变这个魔术了后，因会感觉咱做耶稣的学生，检测因做王，咱嘛做宰相，也做官员。总是耶稣竟然讲：恁上船，恁离开，恁到伫对岸去。这明明就是要安怎？明明就是要建立甲这款的激情这款的迄个真激动的这款的心情伫遐甲安怎？对啊，甲难无欢喜哦。所以这个时阵安怎火花去啊？所以伫遮咱看耶稣
并无伫遮来找牵因来征战哦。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这段圣经耶稣安怎伫遐决定，伊的决定，伊所讲的，却互因伫迄中间来失望。因真期待大家拢摕武器伫遮来攻打希律，推翻即个罗马政权，然后因会当家己建立一个新的独立的以色列国。啊，无拍算讲耶稣教会呢，毋是武器啦，是教会呢讲啥物？悲船的即个桨啦，讲恁悲船，然后过迄边的海岸安尼吼。所以遮咱有看见讲，无符合伫因的期待啦。有当时啊，咱伫咱的祈祷内底，咱的想法内底，咱奇怪咧，耶稣我毋是祈祷安尼，啊，你哪会互我安尼呢？伫迄个过程中间，有当时咱真恶伫遐来混乱。啥物时才会通伫遮，互我心所想的会通伫遮来满足咧？啥物时阵我的病会通伫遮来得到好？啥物时阵这疫情会通紧紧过去，喙暗会通克落来？啥物时阵我的经济才会通改善？啥物时阵阮的感情才会通伫遮来和好？啥物时阵阮才会通结婚？因为已经有2对青年人因取消因的婚礼，伫迄个过程真正安尼真丢磨，你知道因的心无法度伫遐来结婚安尼真忧郁啦。咱看迄小组长嘛安尼装甲所以伫遮咱有看兄弟姊妹，有真侪疫情的关系，意外的人生、意外旅程，互咱有真侪代志拢爱取消。伫迄中间伫顶礼拜我有甲我过去一个会友伫对话，我看伊最近的产品卖甲安尼供不应求，供不应求，就是卖袂赴啦，拢爱一定爱甲摆甲几个月以后安尼。伊回答我讲：牧师啊，我哭偌久，我等待偌久，我等待120年呢，等有即款的机会。所以我想着讲，哎呀，伊的产品过去研发明总是有一段时间的生理1个月敢卖咧几台啊？要安怎生活？是啊，开真侪钱伫遐付出等待，总是一直无得到回应。经过120年呢，所以什么时阵我会通伫遮来感受到你的同在？伫即个素食文化中，真快速，我会通得到的食物即款的世代，咱有看伊讲，咱祈祷上帝你较紧啊，看1、2、3就甲我回应安尼。若无可能咱会放弃，若无咱的人生毋知要安怎过，目睭啊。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咱是要继续持守拍拼，我继续祈祷，也是放弃啦，煞去啦。你知影，因伫迄个船顶的中间，伫面对风影，即个对头风突然伫遐来产生。耶稣啊，你足无意思啊！你若伫遐讲咱逐个拥护你，然后顺势你来做王，可能就无拄着即款的代志，敢毋是？你是讲耶稣，你若无叫我行，阮敢会拄着即个报头风？无你嘛，甲阮三甲伫即个船顶，亲像顶回，你伫阮的船顶，然后阮拄着即个风影时，你一讲话，了海影就平静啊。即个时阵，因是对当时对迄个暗时，大概差不多6点以后啦。6点以后，然后圣经甲咱讲，因伫遐拍拼来过船，面对迄个波涛风影，伫迄个中间迄个影拍因。然后因伫迄中间真拍拼，检查1点钟就忝2点钟就倒伫遐喘啊。我甲算的差不多超过10点钟，到伫4更是大概用咱即摆时间来讲，较白话来讲是透早的3点到6点的，安尼几点钟？如果你若是安尼拄着即款的代志，亲像我拄仔讲的遐个会友，牧师你知我哭偌久，我等待偌久。120年呢，毋是几点钟呢？所以伫迄中间，咱看讲，你是毋是心内伫遐握住讲，耶稣你伫倒位？你放阮自生自灭吼，互阮伫遮家己生家己活，家己也袂无嘛。
耶稣，你若莫叫阮安尼，阮就袂拄着安尼。所以伫迄个意外中间，到底阮爱搁轮偌久啦？阮搁爱搁挡偌久？1点钟、2点钟、3点钟、10点钟过去啊，无看到人影，互因想着讲，过去迄款的人生的风暴，有主甲阮啥同在，总是主。你即马哪会离开阮？互我想着一首诗歌，足老的歌，自深的诗歌，毋是诗歌，自深的歌吼。讲为什么？为什么放阮做离去？对，咱遮自深就知影讲是郭金发唱的迄首《为什么》啊，对毋对？拢无带念阮的半点的情意，你拢离开阮，互阮家己孤单伫遮来面对即款的人生，搁到半暝，伫迄中间。你的人生有即款的感受过、经验过啊无？是毋是这痛苦、病痛、失败来临的时阵，来破碎你对上帝迄款的期待、迄款的毋望？你无法度感受上帝伫你的中间。兄弟姊妹，伫遮伫昨处理即个过身的即个兄弟入殓。火化甲安放，因为即摆疫情的关系，就无法度举行伫教会举行个别礼拜。我看伊的个人录里内底，对做兵了后，然后20通火啊退伍了后，因为伫迄个中间受到伤害，伊若无法度伫迄个忍受的中间2/3的时间是伫迄个忧郁、住院、医疗的中间来过日。2/3偌久，40几年啊！我看我感觉真毋甘啊！总是感谢主为这兄弟啊，伫迄中间来斗相经伫遐帮赞。伊无家己建立家庭，只有伊家己一个人。感谢有当时啊，你好亲像安尼孤单去面对你家己的人生，兄弟姊妹，伫迄个意外。你所面对的，你有法度去面对啊无？你若无法度面对，你检测就是继续伫迄个风影的内底，互这影伫遮处在伊家己凌辱。咱看讲伫迄个过程中间，伫迄意料中间，咱讲屋漏偏逢连夜雨厝都咧漏啊，搁规暗拢落雨啦，所以耶稣无在场。阮继续拍拼受苦，毋知当时敢会通靠岸。伫迄中间半暝，佮看到啥？看到鬼哦！所以伫遮咱有讲讲，为什么？为什么阮拄着即款代志，放阮做你家己去？顶回你有甲阮啥同在？阮拄着这风影的时阵，嘛无亲像即边佮较厉害，佮海面上佮有一个伫遮伫遮讲是啥物？是鬼怪是无？有当时，咱看海影，互咱的心惊吓以外，耶稣要来救因，要来清群因，却互因当作是鬼怪。有当时，咱的心灵若互迄个黑暗的关系撇掉的、砍掉的，咱无法度看见耶稣了。耶稣要来救咱，当作是怪物，咱当作是鬼怪，咱误解上帝的心意。兄弟姊妹，咱甲耶稣基督当作是鬼怪。把伊的好意当作是恶意，耶稣在提醒咱做伙来读来，身躯的顶就是目睭啊！你的目睭若金，通身躯就光；你的目睭若灰，通身躯就暗。你内面的光若暗，迄个暗偌大。所以伫遮咱看见，如果咱若互这个环境伫遮来影响咱的焦点拢伫遮的困苦、遮的困境。那安尼，咱就看袂到上帝的好意，看袂上帝在亲近你，要帮助你。你知影伫迄个中间，因咧话叫是怪物是鬼怪。其实伫古早，犹太人也是讲这古早的观念哦，这个海也是讲这个水是代表死亡，代表这个黑暗的关系、邪恶的势力所聚集的所在。所以等于因行伫迄个邪恶的势力的范围的控制范围的中间，因为伫迄黑暗，伫迄个即个
黑暗的关系所影响，互咱无法度看见啥物？看见耶稣的存在，看见耶稣伫咱的中间，检测耶稣拄当伫你的身边啊！有当时我咧想，我看其他的圣经内底讲，耶稣伫山顶看见因伫遐咧爬船，拄着这风影，耶稣早就看到。有另外一个福音书是安尼写，耶稣早就看到，因爱无爱紧紧来伫咧帮助。为什么互阮等遐久？伫即段时间，阮无帮助，主你无伫阮的船顶，阮是要安怎？上帝，你伫倒位？到底你为什么用阮即款代志临到伫我的身上？边听，我的经济拢袂顺，感情、亲子的关系，拢无法度伫遐来和睦。上帝啊，有当时呢，一直咧讲。问上帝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你无亲像顶一回，伫阮的中间来拯救阮，来帮助阮？检测迄个时阵，咱就放弃啊！兄弟姊妹，毋通随时放弃。伫你想要放弃的时阵，你要伫遐讲好啊好啊，我够了，我挡袂掉啊！你知影无？耶稣伫你的身边，伫迄暝，耶稣讲是我。我伫你的身边，咱做下读来。耶稣连面甲因讲话，讲安恁的心是我，毋免惊。恁听我的就对啊。到底耶稣是虾米人啊？咱若认捌耶稣是虾米人，咱会知影讲，咱安怎为伊伫遮来困求？你就通伫伊的身躯来得到闪耀。头一耶稣甲这学生讲，听我的，恁上船，然后过迄边岸。透过即款的人物，互咱知影讲耶稣伊的心意。耶稣无爱互这个正人强制伊做王。耶稣要伫遮行上帝的心意，行这个十字架的道路。所以伫遮咱有看讲，耶稣已经互希律王注意到啊。如果若轻举妄动伫迄中间，检查引起着政治的这个风波啊。所以有偌济人爱死。死我一个人就好啊！你毋通死。你知影耶稣伊的心意啊无？伊愿意为着咱来付出代价呢。所以伫这中间检测51,150,000人，因若伫遐一个人话讲对啦对啦，行耶稣，你着听阮的话啦。如果耶稣若听因的话，安怎？那安尼你我着无法度得到救啊，敢毋是？行迄个底路，兄弟姊妹。伊随时就叫这学生逼因去到迄个对方，去到加别龙。你知影耶稣的心意无？伊检测稳准你行伫迄个风波的内底。耶稣毋是迄个政治的比赛啊，军事的比赛啊，伊是受苦的比赛啊。所以希伯来人书第2章14节到15节，伫遮有提醒讲，伊来伊伫遮为着咱来付出性命的代价，就是要讨帮咱啦。伊用伊的讨棒的方式，就是受苦，毋是骑战马，毋是带这个人伫遐用军事的方式来赢过这个罗马的政权啦。伊毋是安尼做，所以讲恁听我。耶稣顺服上帝的旨意，上帝的救恩。咱知影魔鬼撒旦嘛，捌伫遮来试探伊啊。当时耶稣伊尽忠，伊顺服，伊做迄个挽回人甲上帝中间的关系大祭司，迄个完全的大祭司，伊家己受苦，然后就是要完全咱来到上帝面头前迄款的关系哦。所以伫希伯来人书内底就讲，伊就是咱做咱的瓦克，做咱永远靠岸的一个源头啊。所以伊先顺服，所以伊嘛爱伊的学生讲：恁听我的，恁过离开这个是非之地，无可能会引起侪这的风波。所以伫遮咱有看讲魔鬼撒旦，伊捌伫遐来试探，讲你若甲石头变做饼，你若通对迄个圣殿这个尾溜伫遐跳落来，你若拜我，我一切拢互你，你毋免行十字架道路，遐尔啊艰苦啊！兄弟姊妹，总是耶稣讲啦，听我，伊听上帝。伊顺服伫上帝的旨意，
伊嘛对咱讲，恁尽量信我，信靠我，因为我已经掌权。信我，迄个时间还未到啦。时间若到，恁就知。时若到，迷死见。耶稣知影迄个时阵，什么时阵来滚我因。所以伫遐咱看原上这段经文伫遮甲因讲耶稣滚我来对因讲话，讲天顶地下权已经拢总互我。既若接纳伊的，就是信伊的名的人，伊就要享受因有权柄做上帝的囝儿。所以这个权已经伫耶稣的手中，伊是迄款赐平安的上帝。伫罗马人书16章20节讲，赐平安的上帝真紧就会将撒旦来打碎，互伊屈服伫恁的骹下。保罗安尼讲，是讲啥物？伊踏伫迄个水面，伊行伫迄水面拄啊，咱已经有讲过，迄个水、迄个海代表魔鬼黑暗关系嘛。耶稣讲权柄已经拢伫我的手头，所以我会通吞打这个黑暗的关系。检查恁即马是伫伊的控制内面，所以恁毋免惊。信我，我是啥物人？则讲是我。是我甲旧约伫引用耶和华的名，讲 I am who I am， 是我是迄位掌管宇宙万象物的上帝。恁敢毋经历过吗？恁捌经历过啊？总是即个时阵还未到，我来的时阵是上帝的事，我要做的是上帝的事，毋是你所想的事。所以耶稣伫迄个中间，伫人感觉惊吓、郁卒，感觉毋知要安怎，可能会死的时阵，耶稣讲：安恁的心是我，毋免惊啦，我甲你们三个同在。讲即款话，其实真简单，总是实际。你若伫迄个黑暗中，你若伫迄个困境内底，别人甲你讲安心啦，毋免惊，耶稣伫咧啊。你会讲，你是咧讲啥？你也毋捌经过啊，你无迄个同理心啦。你无法度感受我的内心迄款的艰苦啦，总是耶稣知影啦。耶稣知影因的心，耶稣嘛知影讲，伊伫迄黑暗中看袂清楚。咱需要有主的光来光照咱才会看会清楚。所以当耶稣滚我，有当时咱讲一句话，无法度安慰人。生活中间迄款的。未来，咱无法度去面对的时阵，咱佫讲啥物款的话，咱嘛无法度安慰遮死失、遐受苦的兄弟姊妹。所以伫遮有当时，耶稣用伊家的方式，然后伊伫适当的时间伊出现，然后伊讲：是我，恁安恁的心免惊。兄弟姊妹，耶稣念伊就是立刻马上，伊伫迄中间爱勇敢起来。你已经有经历过啊，虽然暂时我无伫的，总是我永远伫恁的身边啊。是我，耶稣的意思是上帝要拯救你，耶稣要对你讲是我。伫你感觉困境的时阵，你感觉讲为什么是我的时阵，当即个姊妹侯雅文，伊咧感觉讲为什么是我？我感觉我的人生真失败，真见笑。毋敢甲人讲我的过去，这是真失败的经历。伫迄个儿童的时，伊有互人侵害的迄款的经历。伫迄个小小的年纪，伊内心就有迄款的阴影、迄款的黑暗、配调、大调的。出社会，伊想要用趁钱伫遐来改变伊的生命，总是经常失败，做生意失败，然后感情嘛破碎。有真侪这失败，比较互伊忧郁、忧郁症，互伊想要自杀，连要自杀嘛自杀袂死。兄弟姊妹，安尼有艰苦无？即款的人生要安怎过？伊讲为什么是我？咱来看这段影片哦。这段影片的提醒来讲，当咱拄到迄款的困境的时阵，上帝会甲咱开一扇门、一扇窗。我觉得他是全天下最爱我的人。声音。当他离世的时候，我没有办法接受。其实
到现在他已经离开我20多年。伊上听伊阿嬷离开，伊心肝真艰苦。很想念他，所以在我国中2年级的时候，他离开了，我觉得我的世界都坏了，然后，所以我选择想要去到外婆的世界，我想要跟外婆去有外婆在的地方。越过高山秘境，深深被吸引，享受频率。为什么是我？为什么是我拄到这个代志？过去我都是一个人，我痛苦的时候，身边的朋友也没办法帮助我。我发病的时候，我除了吃药，我不知道还有什么方法可以帮助我度过。我会跟朋友哭诉，我也有很多朋友可以跟我听我说，可是没有用，我找不到那份爱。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对我？为什么别人都可以轻轻松松的就可以得到那些美好，为什么我没有？我觉得我只想要一个简简单单的生活，我只想要一个简简单单的家，为什么这么的难？可是，你知道我真的现在很明白，就是神他有多爱我，因为他所给我在我身上的事情，是我可以承受的，而且神要用我去祝福很多的人。我看到这个影片之后，我就告诉我自己，我相信上帝能够医治艾辰，他也可以医治我。我真的是这么相信。对于为什么是我？我相信上帝医治迄个义人艾辰，伊嘛医治我，是透过教会这个大家庭。而且兄弟姊妹，这个亲人，超越迄个血缘的关系，伫遮来关心，所以因为伊的小妹嘛是破病，但是因为透过迄款的管道，伫遮来引带伊来认捌耶稣。耶稣，你是啥？原来你是会当伫我哀伤的时阵来帮助我，会当伫遮来脱离面对这个环境。主伫伊37岁的时阵，互伊选择赦免一切来得罪伊的人。伊开始学习伊的感恩，伊开始伫遮讲主啊，伊对为什么是我，到底伊感谢主，因为有你甲我三角地底。求主来帮助，互伊伫迄个人生的中间来脱离。这款的束缚是因为有人替伊祈祷，因为有这个属灵的这个厝的人、教会的人伫遮来陪伴伊，来帮助伊，互伊会通开始认捌耶稣，然后学习着迄个感恩。这个意外的旅程，互伊本来毋捌着上帝，互伊会通认捌着这位上帝，原来。会通帮助伊的人生，伫迄人生的风暴的中间，想要死的中间，阁死袂去。总是耶稣会通透过这个当时的兄弟姊妹来关心，兄弟姊妹，上帝有缘使用你，检查你这个时阵，亲像这个查某囡仔，像这个姊妹，也是你拄当伫迄个人生的困境的时。耶稣要邀请你拍开你的心门，我为你来行去，我要亲近你，是我是迄位创造宇宙万物、掌管所有的这位主。咱恳求主来掌管
你我的心，才会当互这忧郁，互这无要了舍，这怨愤离开咱。伸出你的手，讲主，我要倚靠你。我拄当伫这人生的风暴中间，我需要你。我知影你疼我、惯我，只有你会通互我倚靠，互我会通紧紧脱离伫即款的病痛，伫迄个忧郁、无法度家己自由的中间。兄弟姊妹，我知影你即马拄当迄款的艰苦。这兄弟姊妹见证嘛，人真做你我的激励。耶稣讲：“是我，安恁的心毋免惊。”我要邀请咱做伙起立，用首诗歌伫遮来回应咱的主的恩典。讲：“是我，毋免惊，我甲恁三个同在，恁会通经过恁人生的风影。”那是我头看。人生亲像船只，海面起落，浮浮沉沉，予我心惊吓。风影这呢大，消息社会停线，想要赶紧来靠我，要往倒位行？自从听到耶稣的声，伊讲是我毋免惊，我就放心，予伊来牵带，一步一步对伊行。耶稣听我的心肝，毋甘愿我这孤单。伊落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我。兄弟姊妹，我邀请你做伙来唱来。若是我头看，人生亲像船只，海面起落，浮浮沉沉，予我心惊吓。风影这呢大，消息才会停线，想要赶紧来靠我，要往倒位行？自从听到耶稣的声，伊讲是我毋免惊。我就放心，予伊来牵带，一步一步对行。耶稣听我，听入心肝，毋甘放我这孤单。伊落人生，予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我。自从听到耶稣的声，伊讲是我毋免惊，我就放心，予伊来牵带，一步一步对行。耶稣听我，听入心肝，毋甘放我这孤单。伊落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我。伊落人生，伊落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我。搁一遍来宣告讲来，伊落人生，耶稣来作伴，伊是永远的靠我。咱三个来祈祷。兄弟姊妹，你想要过喜乐毋忘的人生吗？你想要脱离伫迄款的人生意外旅程中间所带来困境吗？耶稣讲：“我伫遮，是我，安恁的心毋免惊。”拄啊，迄位姊妹，伊生命的经历，受到伤害、失败、见笑。
伊伫迄款的无茫中间想要死袂去。上帝伫伊生命中间来开一线通一条路，刚才透过四周围边仔的兄弟姊妹，上帝嘛要使用你，成做别人的祝福甲安慰。上帝嘛要安慰你的心，是我是迄位拯救你的，毋免惊，安你的心，听我的，信靠我，跟对我。主耶稣感谢你，因为你稳定到遐，感谢就是阮拄当封印的事。愿主耶稣基督，你赢过黑暗关系溃烂。充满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生命中间，特别因拄当伫迄个困境内底，享受因溃烂，赢过因人生的封印。天父上帝，你继续用你慈爱的双手来引带因行到伫迄个对岸，会通伫遐来靠我。主圣神，你是阮的保惠师，安慰阮的。伫阮失败、失落、阮失去迄个平安的时，你就互阮想起耶稣的话，毋免惊，是我安恁的心。求圣神来充满阮的心，引带阮、安慰阮、扶持阮，同心伫你面前恳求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啊，这请坐。请咱来默祷。咱的礼拜就到这，愿上帝来赐你一礼拜充满上帝恩典、平安，心灵拢得到健康。咱后次再会，愿上帝祝福。